据香港媒体报道，近日有传容祖儿和疑似是梁静辉的已婚男士，也是王婉之老公的弟弟谈恋爱。这个消息被 Gavin 方否认，而容祖儿本人得知消息之后也被吓到，回应称 Gavin 是我的一个好兄弟，真抱歉又拖了另外一个兄弟下水，我们都是一群朋友一起玩的，我们绝对没有发展的机会，我有好消息一定会告诉大家的，我现在是单身，欢迎大家有适合的人多多介绍给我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